孔圣堂中学处理副校长何柏恩因为在社交平台发表辱警、仇警的言论，引发社会各方人士猛烈抨击。校方将何柏恩停职，表示暂时相信他是无心之失，而向内中报纵容仇警的教协就对外宣称话，据了解何柏恩涉事的贴文并非其原创，他转贴的时候只是赞同字面表达的意思，没有留意当中另有含义。对于这种诡辩式的回应，大家又相不相信呢？如果只是好像校方这么讲，或者教协所形容是无心之失，为什么当事人不出来交代和道歉呢？何柏恩用床头诗来辱警、仇警，件事实情是怎样？除了何柏恩，可以说是无人知，因为大家现在要考究的是何柏恩转贴仇警内容的时候，他的心到底在想什么。对于追究他的仇警言论，校方以至教育局只可以选择信定不信。如果相信他是无心之失，那大家都没什么好说。不过当何柏恩真是无心之失，那是不是无心就不用负责任呢？就算真是无心，但伤害已经造成，他不用公开交代事件吗？不用公开向警察道歉吗？又不用引咎辞职吗？如果等件事丢淡当无事，那以后无心之失就会成为教育界人士仇警的新借口。其实这件事大家还可以用另外一个角度去分析，就是何柏恩根本是有心辱警，只是件事扬了出去，他本人抑或教协都费煞思量帮他想计计，在这里砌词狡辩，最后想到一招，就是无心转贴、无心之失，那就乜都不关他事了。如果件事真是这样，那教协包庇仇警教师的功力就真是更上一层楼了。据传媒报道，校方已经成立专案调查小组调查何柏恩辱警这件事。在这里喜宇有个小小的建议，就是校方应该将何柏恩近一年的社交平台记录公开发言全部审视一次。如果他一向仇警，但今次突然这么同情警察，大家都会知道这件事根本有古怪。